刘布罗。冰镇胜利27岁生日崩溃大哭，全都是因为他。忍住不哭，我要忍住不哭，望向天空，不让眼泪。Bigbang 胜利迎来27岁生日，却崩溃大哭，原来是因为杨社长12年来第一次帮他庆祝生日。独立，啊，是是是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回想起之前太阳台湾场演唱会，胜利就说过，之前我来他的演唱会的 special guest， 但是我的飞机我自己配哦。我的公司非常非常快哦。